Hello， 大家好啊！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这个3分钟一条 AI 小和尚视频，日引300加创业粉，单日变现4位数啊！咱这节课呢，先给大家做一下咱这个项目介绍哈。在做项目介绍之前呢，先给大家说一下我们这个收益啊。为什么要跟大家说一下我们这个收益呢？就是想告诉大家啊，我们做这个事情是有拿到结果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每天就是这个收钱呀，就是非常的这个多，非常频繁。然后呢，变现呢每天的话基本上都是这个2000呀、3000呀、5000，就是非常这种稳定啊。如果说你的这个作品爆了的话然后你的这个收入2万、3万，那都是非常简单的啊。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加好友的效果啊，加好友的效果人是非常多的啊。我那个微信号都加频繁2个了我为什么能取得这个成绩呢？你现在单纯的做这个靠这个做项目是绝对取得不了这个成绩的被割过韭菜或者是做过项目的都知道每天累死累活的剪辑视频或者是做项目每天的收益呢就几毛钱，甚至是就是几块钱你的这个导师呢或者上级每天却能赚这个几千甚至上万。他是靠这个做这个项目是赚到钱的吗？也不是的，他们也是靠这个卖项目赚钱的这样说的话可能会颠覆大家的认知但是结果就是这样的，你做项目就是赚不到钱，而卖项目它就是能赚到钱的我们现在做一下我们这个去说一下我们这个项目就是简单的来说嘛，我们这个项目呢，就是通过这个 AI 绘画生成这个小和尚的那个人物形象并且呢，通过一些这个工具实现这个视频动态化达到咱这个发布到自媒体这个平台就引流到这个创业粉比如说这个抖音快手小红书这种平台等等然后小和尚的形象呢，就是语音能够引起这个观众的好奇心跟这个兴趣同时咱发布的一些这是认知类的一些东西引发观众的这个共鸣和思想达到这个引流创业粉的目的就是还是那句话，就是什么样的鱼饵就叫什么样的鱼，你做的内容越好你吸引来的观众它就质量就越高转化周期就短。如果说你做的内容非常垃圾的话你吸引来的也是一些垃圾粉丝然后的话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对标账号给大家演示几个对标账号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他们这些呢就是我们的对标账号涨粉呢是特别快的这些涨粉就是发布的内容就是非常吸引人涨粉是非常快的大家到时候也可以看一下他们的这些视频好了这节课呢先讲这么多下节课呢给大家讲一下咱这个准备工作